36岁嘅郑欣宜突然失踪停工近2个月，及后欣宜经理人林珊珊回复话 ：Joyce 的确病咗，疗伤之中，希望大家俾多啲时间佢。今日有报道指欣宜曾经喺香港街头出现，4月底嗰阵喺庙街同街边唱歌当姐姐玩 busking， 当时欣宜素颜示人唱张惠妹嘅《听海》，身边仲有一位金毛男陪伴，估计系早前盛传嘅花店老板男友。而5月中有网民影到欣宜男友同埋发型师好友清晨时分抵达日本东京成田机场，相信系啱啱搭完通宵机。